我现在好害怕呀，我怕我真的拿冠军，因为我觉得我的能力还不够。此外，我也不想成为史上评分最低的一届脱口秀大会的冠军，那样的话，我就是最水的一届冠军，我就是一个水军。但我要是没有拿到，我就连水军都不如。我怕我要是拿了冠军，以后就再也听不到实话了。观众要是笑了，他们就说因为我的段子高级；观众要是不笑，他们就说我的段子太高级了。我觉得段子没有高级低级之分，我的段子也并不高级，他们只是比较完美而已。